大雾渐渐散去，山又开始渐渐显现出来了。雨过天晴了，咱们又可以出发了，继续浪了。虽然说这路有点烂啊，但至少比一直下雨不能走强啊。干就完了。又经过了来时的那个亭子，但反向骑觉得还是很美。这个地方的反向骑的视角又是另一种感觉，很漂亮的。尤其是雨过天晴，然后上面盘旋着好多的那个雾气的这种感觉。它这个路啊，本来是没这么烂的，可能是要修路，把那个柏油路的那个路皮全部抠掉了。但是你到修啊，你抠完了不修，这就难受了。还是散养的鸭子，放了一堆儿，然后一过来就害怕了，啊，在这喝水玩耍呢。也那边还有2个粉色的，它应该是人抹的，给它区分是哪只有什么问题的。小蓝翅膀。牛啊！啊，原来它是一条水域。你看那边还有一群鸭子，然后你要是一撵它，它就自己下水了哈。哈哈，有那个领头的都跟着领头的走了。远处的云海还是很好看的，可惜我不经过那里。趁着天气凉快，今天就多骑一点吧，宝贝儿。这个算不算麦田怪圈？这有一个，然后里面还有一个。之前我经过的玉米地也有那种，就突然倒了，这明显不是人弄的，人弄的不可能弄这个形，然后弄这么大一片，突然跑到中间，没必要。里面还有一个。现在是前往百色的路上，一路好多上坡，好多塌方。天已经黑了。马上还有10分钟8点，还没找到合适的露营地，继续往前走。谁认识这是啥品种青蛙？它他妈，它傻了吗？它一动不动的。我操，它入定了它。你看它差点踩上它，然后一瞅，瘦不拉几的。我也不敢碰它，我也不知道这玩意儿有没有毒啊。那爪子，你看那爪子像吸盘似的。这是什么蛙？什么蛙？你看它眼睛一动不动。那个太，这有个青蛙，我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它一动不动，活的是吧？活的。这种青蛙没见过，这是不是有毒的青蛙？不知道，不敢碰。给大家看一下我今天的露营地啊，这是一个村头的一个2层的那个楼，这个是它的1层，类似于半地下啊，也不算半地下吧，就1层啊。底下全是这种柱子，还有堆放的一些东西，但是它可以遮风挡雨。然后这边还是有护栏的，地面还是挺干净的。地面还是挺干净的，但是地刚才踩了一堆黄土。看，把车都停在这儿了。准备就在这个地方，能安静点儿，搭个帐篷，挺好的吧？就是外面是大马路，今天晚上免不了了，因为前面4公里那个镇子，也没什么太合适的地方，我已经问了，他没有什么广场，只有停车场，算了，就在这地方先将就一晚上吧。昨天晚上帐篷就搭在这儿，然后就我明显能感觉到，是帐篷的那一边啊。有那种东西就往我的帐篷上冲击，就这种，砰砰砰，好，有3、4次，
然后就突然就醒了。然后本来正常以前的情况下，我都会起来出去看。昨天晚上我碰到那个人特别好，我跟他聊得特别好。他跟我说，这个村子里面有那个眼镜蛇跟腹蛇这两种蛇，一种就农民下村子里面干活的时候，经常能碰到这两种蛇，就在田间地头就把他们打死了，然后他们就直接把蛇吃了，你知道吗？但是这种两种蛇吧，如果真咬到你了之后，虽然你可以去打血清干嘛，1个小时之内你就挂掉了，搞得我没敢出去。大家好，我是花中仙儿，那个是我的自行车，后面是我的帐篷。我们前方前往的是百色啊，现在准备收拾好出发。好，起得早，一大早我们干活的就来了。还有一个龙威村啊，这边有几个移动厕所，然后那边有一个大厅，那大厅现在门是开着的，然后里面空荡荡的，可以搭帐篷露营。我昨天晚上没找到这儿，我发这个视频是给你们后来人的人看，谁到这儿的话，可以在这个地方露营，还有厕所啊。他可能之前是检测核酸的，干嘛的？啊，挺好的。这里是四季甘泉生产基地，类似一个小镇子，不是小镇子，小村那种感觉。但是这是一个产水的地方，那边住了几户人家。这边下来之后有个亭子，亭子里面有一个活泉眼，就是它一直在冒水。看，下面的水就顺着这个往下流，一直在冒。能感觉到在流淌吧？哈，它是泉水。我刚才问了，说可以直接喝，但是我打一点吧，回去可以烧开了再喝也行。这里面是一堆石头，反正它是常年一直流的。满了一桶。我刚才试了一下，我不断的往外弄水，一下就满，它的流速还挺快的。刚才我就把那个一个石头搬下来了，它底下是有个管子，很粗的这种，在这个位置看到没有，一直在冒水的。估计这个也是山泉水，你看他们接这个管子埋到地里面，然后引到村里面。但是这个水能源过剩吧，算是，其他的没在管子里面，就顺着这个渠道流下来的，很清澈，特别干净。果然，前往百色的路全是上坡。唉，我感觉我这2天就没干过，就都是潮乎乎的，每天都是这样的，然后还很憔悴，很沧桑。去往百色的路上很绝望，几乎就是一直推。然后他这边的村子啊或者什么的又没有卖吃的，没有那个吃饭的地儿，哎。又上坡，一直上，然后上了好多坡，我以为是大下坡，下了一小会儿，然后继续上。这边上坡是我出来这么久最多的，真的。太难受了。这小山坡种的树不错啊，挺有层次感的，一层一层的。哪天不下雨吧，天天下。越下越大了，悲伤逆流成河了已经。哈哈。